许一霖从小就罹患重度脑性麻痹症，全身没有办法自在的控制，所以手部的操作，包括喂食，包括如何来走路，都很困难，甚至于脖子也没办法很稳定的固定在我们的肩膀上，所以是扭曲的。你是被我当场编辑的。所以没有办法很自在很清楚地表达自己的情绪，或者是我要什么，我哪里难过，都没有办法很精确地来表达。不过我们鉴定只有一个地方能够很准确地按照他所要表达或者要控制的，就是他的左脚的大拇指。七岁之前，我们家其实还算是小康。弟弟七岁生病之后，为了要医治弟弟，也花了不少的钱。那爸爸妈妈还是没有放弃，所以一直求神问卜，也想尽办法想要就找到治疗他的方式。当时也是善尽家用，所以还算蛮幸运。因为恁爸爸41岁，身体都无好，啊来中风，算到因姐姐当来甲伊顾几啊年，还50岁伊就往生啦。一零七岁开始生病，到27岁这中间有20年的时间，他几乎是足不出户。为了什么？为什么？因为他不愿给家人麻烦。当然出去之后也怕别人的一些异样眼光，看他怎么会跟其他人不一样，尤其是小孩子，看到他之后都会一直在这样死死的。有一天我就问了一林说：“我们以后有什么样的想法？你以后想要做些什么？你有没有想过？”这以前的一林是不会写字的，那时候真的是不认识字的人。但是呢，他竟然用脚在地板上弄个大拇指头写了一个“死”。那个“死”字呢，就是什么呢？就是说等死嘛。反正我还能做些什么？什么事也不能做，未来都是跟渺茫的，没有任何的机会。那除了睡觉、看电视以外，什么事也不能做。
从此以后我就开始去思考这个问题，难道这是我们的未来吗？我还能做什么？讲袂使哩，你去做生意，啊，拢家己输在内底来管理内底袂使哩。安尼伊要甲带起来食，安坐哩食头路，阮阿姑伊，啊，伊转来伊也下下班转来，就甲伊带去读书安尼，啊，那因姐姐嘛真辛苦。那他对我们的孩子是怎么对我们？好了。为什么要带弟弟去学校去读书？因为我觉得玉莲是个很聪明的孩子，但是在跟他沟通的过程当中很困难。我觉得应该要让他再到有机会的话到学校去学习认字，那对他来讲确实那也是个学习的机会。玉莲在涂骹咧写字吼，我也唔捌字，我看也无啊，因姐姐看咧看有啊。刚好有一次经过南港国小的时候，他写的有招生，所以我想要试试看，所以抱着一个试试看的一个心情，所以带着弟弟去，就是说去跟老师深谈之后，可以让弟弟来，就说去读小学。说如果说是在楼上的话，他方不方便？老师也有这样讲。那我说没问题，只要我扶着他上楼去，到二楼走那个楼梯是都没有问题的。那当老师说 OK 的时候，问题来了，一连是足足20年都没有跟外界一个接触的机会，怎么可能就是说，来读小学，怎么可能会愿意？那是经过了大概有将近半年的时间，跟他说服，跟他讨论，跟他讲啊，国小有什么，那边的情况是怎么样，我们可以试试看。那所以说，在这样的机会之下呢，他终于被我这样半拐半骗的，然后就带他上来教。进入伊甸之前，可以说完全是没有得到任何的福利的资源以及帮助，所以其实我们的生活过得也很辛苦。认识伊琳跟伊琳的二姐，我记得差不多是在1995年。那因为那一年伊甸在国父纪念馆办了一个画展，那主要是展出我们伊甸啊训练的一些生命障碍朋友，他在油画跟陶艺方面的一些作品。那我记得那次是伊琳的二姐，到会场来看这个展览。那我想，就我的了解，二姐应该重点不是在看展览，因为画展太多了，许多大师的画展。那我们生命障碍朋友的画展，不会是其中最杰出的。那时候二姐来，重点应该是帮艺林找他的人生或者是生命的出路。艺林的姐姐看了在我们第一届在国父纪念馆的一个针对重度障碍者的一个油画展以后，她也来问我们说她弟弟可不可以来接受我们的服务。因此在84年，那就把他的弟弟带过来。伊琳有许多的障碍，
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怎么去透过植物再设计，透过相关的辅具，能够来协助他，让他能够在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可以得到完整的帮助。基本上，对于一个从事要画画的一个人，我们刚开始会选择油画，是因为油画有一个特性，如果你画错了，可以再一次重复去修改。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发现艺林对于色彩，它有一个很好的敏感度，因为要调色，它很多不同的尝试。所以会让他那个身体啊，或者脸啊，然后他就会有一些色彩，但是这也让他的生命当中真正的充满色彩，从黑白变成了一个彩色的。大面积跟小面积就产生一种比较性，那自然这是一种变化的运用，不要重复用就对了。那艺林呢，他的反应很快，所以呢，我在跟他沟通的时候，几乎是我点到的那个点，他都了解。当然呢、啊，可能每个人的感觉不一样，那我的要求的感觉跟他自己本身想象的那种感觉，是不一样的哦，因为人毕竟是个体。可是他往往有时候出来的那种答案呢，让我觉得说，哎、不错，这是一个蛮好的感觉。他的整体的感觉还有心态上面的转变，可以感觉到他明显的说，可以感觉到他比以前开朗很多。当然，可能是在他在绘画上面的自信度呢，因为他找到了可能属于自己的独特的方法，那让他在画的时候呢，更加的呈现自信度。所以在这方面呢，我是觉得说，艺林在绘画上面是有找到自己的特质。
点歪了，对不起。发现大自然植物的奥秘，还有就是它还是真正植物的。艺林的陶艺啊，如果太简单了，他还不想做，他都喜欢做那个比较有挑战性的。在2007年，带领艺林到美国，华盛顿去参加了一个国际会议，然后以艺林的一个例子，在接受艺电，当时是12年来的一个服务的一个过程，跟国际友人去报告，就是说在艺电在这个部分职业重建方面的一个成效，我们是采取 workshop 的一个方式，然后我们现场是希望。就是艺林要去画出国画，那艺林据我所知，他要出国前努力的练习，然后他现场那画出了30几张的国画送给国际的友人，然后我就觉得是非常感动的是，在闭幕式的时候，所有的国际友人在全部起立，为艺林鼓掌，可以看见艺林透过他的画。感动了不只是台湾本岛的许多人，更感动了当时与会的有10几个国家的代表。在那样的过程，有一个很深的感触，是谢谢艺林跟艺林的二姐，让伊甸有一起跟艺林陪他走一段路这样的机会。
哥大嫂，老做姐姐妹妹，全家拢足疼。当初在我们申请残障手册的时候，就有人那个辅导人员来辅导我们的话，我想我们会更有希望。那或许艺林，我们艺林跟我的话，或许就不用这么的辛苦。那所以我更期待就是说，未来政府能够更重视哈残障人士的辅导与协助，那能够协助他们走向更光明面。之前的人生都是妈妈二姐一路陪伴着义林。那圣经有一句话叫做爱是恒久忍耐又有恩慈，